闺蜜，你看到了吗？哦，让我们为她举办一个泡沫派对吧。好主意。哎，爱丽丝，挠痒痒，挠痒痒，挠痒痒！啊哈哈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哈！话题标签：上课在睡觉。哎呦，好了，该跑了。爱丽丝，你还好吗？振作起来，伙计，加油！集中精神，是时候面对现实了。你可以的，爱丽丝，跟我来吧。好了，你会喜欢这里的。你得帮我，茱莉亚，否则没人会爱我。来人啊！救命！我不能呼吸了。谢谢，非常准时。啊，拉响警报，这是紧急情况。啊哈，我找到你了。好吧，爱丽丝，一个漂亮的女孩必须要有一个漂亮的微笑。现在还不行，闺蜜，我们有事情要做。你的牙齿需要彻底的清洗一下。现在应该可以了。哦，我看起来怎么样？哦，绝对漂亮。但是你知道的，你永远不可能变得太漂亮。那我们继续第二步吧。啊，茱莉亚，你太棒了！哇，那是什么？哦，没什么，我的耳朵感觉很痒。嘿，快看这个！接住，闺蜜，爱丽丝，这太恶心了！啊，来吧，你还没看到我能做什么呢？快住手！我们也需要赶快清理你的耳朵。我们开始工作吧，爱丽丝，必须把这个脏东西清理掉。到目前为止还不错，我们继续吧。别动，闺蜜。哦，光是看这个就很痛苦。嘿，那边是什么？嘿，这是我的地盘，公主。天哪，我知道了。怎么样了？快结束了，耐心点，爱丽丝。啊！快把它拿开！粉刺，随它吧。现在你要有麻烦了。哦，好痛啊！这可不行，爱丽丝。现在你需要的是一个磁性面膜。好吧，我们开始吧。程序非常简单，我们只要敷上面膜，然后就进入真正激动人心的部分了。是时候拿出磁铁了。等一下，我是抗痘警察，举起手来，你被捕了。够了。这次你逃不掉了，看到了吗，爱丽丝？效果很好。那是什么？这可不行。好的，我有主意了。拿着，这是给你准备的。哦，糖果，我的最爱。但是味道有点奇怪。爱丽丝，这可不是糖果，这是清洁胶囊。我们只要涂上肥皂泡沫，然后就开始洗脸。别忘了用刷子。现在那些黑头粉丝就没有机会了。好吧，这应该够了。嘿，你怎么了？哦，太出乎意料了。爱丽丝，你还好吗？刚刚发生了什么事，茱莉亚？和你的小胡子吻别吧。我们真的要这样做吗，爱丽丝？该教你怎么打蜡了。开始吧。好了。嘿，你要去哪里？再见吧，我会很想你的。有没有多余的胡子给需要的人？哇，你好啊！我想我们会相处得很愉快啊，这才像话。爱丽丝，我们又有新的问题要解决了。快看那个！但是别担心，我知道应该怎么帮你。我们只需要一些蜡，让我们把它加热一下。混合一下，拿出棉签。好的，这应该就行啦。现在我只需要你保持强大，爱丽丝。3、2、1，哦，听起来很重要。我是茱莉亚。
什么？一个派对？我当然会参加。我只是想展示一下我的新裙子，实在是太可爱了。茱莉亚，停下来！哇，闺蜜，你是遇到飓风了还是怎么回事？好吧，爱丽丝，让我们开始化妆吧。我们从你的肤色开始。我想我应该多涂一点。现在让我均匀抹开。放松一点，相信我。闺蜜，毕竟化妆是我的专长。哇，我很喜欢这个新造型。我们还没结束呢。接下来我将对你的眉毛进行处理，然后画一些眼线。一起来看看你的嘴唇吧。到目前为止还不错。好的，现在该涂口红了。嘿，我知道应该怎么用这些东西。快住手，爱丽丝，这些不是给你的，那是唇彩。好吧，让我来给你演示一下它是怎么用的。好的，茱莉亚，你来吧。哦，太完美了。现在再来一点亮闪闪的眼影，怎么样？哦，它看起来真漂亮。快给我。啊，对不起。别担心，爱丽丝，我可以解决这个问题。闭一会儿眼睛，没有什么是美丽力量解决不了的。你觉得你可以自己涂睫毛膏吗？我当然可以，不会很难。好吧，简直就是一场灾难，但是我也能解决这个问题。现在你的睫毛需要做一些额外的特殊处理，你先把它们加翘，然后再给它们涂上颜色，看到了吗？现在它们看起来棒极了。为了能起到画龙点睛的作用，我会再加点高光，把它变成黄色的吧，这样可以吗？当然可以。我完全忘了给你做头发，这种发型太过时了，我们得放弃它了。你看起来不太性感，闺蜜。我们用力把你的头发梳开，我们开始工作吧。哦，爱丽丝，你的头发上全是，咿呀。好吧，梳头发已经帮不了我们了，该采取紧急措施了。我需要给你洗头发，等一下。向你的个人洗脸池问好吧。来吧，舒服点。现在我们需要泡沫，一大堆泡沫。哦，这是什么？啊！好吧，冷静点，茱莉亚，我们继续。好了，我们结束了。你的头发可真漂亮。现在该做造型啦。首先，我们要涂一些泡沫，还要用到吹风机。简直完美无缺。现在，你的头发既柔顺又干燥了，这意味着是时候用卷发棒给它们烫一下了。哒哒，效果很好。哦，太漂亮了。别分心，爱丽丝，还有很多事情要做，但我相信你能应付得了。你说的对，这很容易。我想我终于可以回学校了。你的衣服看起来还是很丑，快点换件衣服吧。来试试这件，这件怎么样？你喜欢吗？不，并不尽然。让我们试试这件吧。太好了。不行，这件不行。你需要的是这件。茱莉亚，现在我看起来怎么样？看起来很贵气。我突然觉得很渴。哎呀，等等，我应该知道怎么解决这个问题。等一下，闺蜜，你刚刚给我出了一个主意。来，戴上这个，它非常适合你。现在我们出发吧。嗨，大家好啊。她是谁呀？我想她是爱丽丝。哦，丹尼斯，你也在这里。去吧，闺蜜，别害羞。嘿，我们一起去看电影吧，好吗？我很乐意。再见，小情侣们。与此同时，我还有别的事情要做。让保姆选拔开始吧，愿最优秀的人获胜。等等，其中一个参赛者是吸血鬼。
你好。我想我们应该离开。哦，你要去哪里？请不要伤害我们。嘿，那是什么声音？哇哦，你是保姆吗？保姆？我是说，我当然是保姆。你真准时，进来吧。这是我们的客厅，它很简陋，但我觉得很有品味，很有品味。哎呦，哇，你的头发真漂亮，我觉得用丝带装饰会更好看。你以为是什么？是吗？怎么啦？我真不敢相信你有多可爱。我在跟你说话，我需要你来逗我宝宝开心。哈，是啊，没错，我会让你不虚此行的。你成交了，太好了。现在我要去赶飞机了，我们会一起玩得很开心的。吸血鬼保姆的生活从来没有沉闷的时刻，和我一起玩，保姆加油加油！耐心，不，嘿，来吧，和我一起在床上跳。我只是想要片刻的安宁，你能做到吗？但是我想玩。哦，哇！哦，我知道了，我们为什么不玩捉迷藏呢？啊，我喜欢捉迷藏。好吧，那么我藏起来，你可以找我。我们的吸血鬼超能力在这里会派上用场。1、2，准备好了吗？我来啦。它藏在哪里呢？哦，也许它在床底下。空的，那一点也不好玩。爱丽丝保姆，你在哪里？哦，也许它在窗帘后面。不，太阳，它燃烧了。你在这里，我找到你啦。现在轮到你了。OK，好吧。1、2、3、4。啊，有一个完美的位置。好吧，准备好了吗？我来啦。我想我会用我的吸血鬼感官。啊哈，抓住你了。哦，茱莉亚，你会藏在哪里？我真的不知道去哪里找你。嘿，我们的游戏怎么办？我要向我妈妈告你的状。哦，但是等一下，我想我可以自己给你上一课。这只是一个简单的恶作剧。爱丽丝保姆，醒醒！怎么回事？哦，对，茱莉亚，你太迟了，我感觉不太好。西西，成功了！我告诉过你，我们会玩得很开心的。当保姆其实挺好玩的。我是黑夜。哦，看，我有自己的吸血鬼翅膀了。我会飞了，嘿，看着我！哦，你太搞笑了，哈哈，伙计，我笑得停不下来。嘿，爱丽丝保姆，把我变成吸血鬼，很简单，给你，你可以咬我的胳膊，你想得美！我会一直抱怨，直到你抱怨为止。不行就是不行，茱莉亚。但是，请，好吧，我们换一种方式试试，看起来几乎是真的。现在让我们加一些樱桃果酱，就像这样，让表演开始吧。1、2、3，啊！我的天啊！你咬了我，我现在是吸血鬼了。还有尖牙，还有咬痕，你妈妈会杀了我的。再见，残酷的世界。对不起，亲爱的孩子，现在我是吸血鬼了。我的牙掉了，你敢骗我？够了，你被禁足了，开始清理。有些人就是不懂笑话。我们的吸血鬼奶奶总是在最不方便的时候来访。奶奶，你怎么找到我的？你好，我亲爱的。哦，我好想你。OK。嗨，吸血鬼小姐，我是茱莉亚，很高兴认识你。奶奶，请记住你的礼貌。这是一杯热腾腾的雪茶，你的最爱。不能忘了加点迷迭香。
哎，奶奶，不如我们休息一下。你告诉我你过得怎么样？打断长辈说话不好。启动反吸血鬼协议的时间到了。大蒜，哦，我讨厌大蒜。记住，孩子们，和吸血鬼玩会对你们非常不利。看看那个可爱的小女孩。别这么快，奶奶，跟我来一下。你为什么不在这里坐一会儿呢？亲戚有时候真烦人。好了，今天玩够了，上床睡觉。我给你唱首摇篮曲。但是我一点也不困。是的，你困。现在，让我们回到奶奶的问题上来，这样更可靠一点。坚强点，爱丽丝，你不能打瞌睡。太完美了。马上让我出去。啊，这家伙，这是我的美味佳肴。啊哈，真令人失望。看来爱丽丝终于受够了。除了看，求你了。对不起。但是这次你真的是自找的。再见，奶奶。哎，多么糟糕的举止！同学们，考试时间到了，这里不允许打电话。我在跟你说话。现在开始答题，你们没有时间了。啊，我们做了什么？应该得到这个。这次我肯定会得 F， 还是我？我把紧急按钮放在哪里了？我的保姆会帮我的。茱莉亚有危险吗？别担心，我会搞定那个家伙的。不，我只是需要一个测试的帮助。哎，我的希望落空了。哦，所有的答案都在这里，我找到了。什么？我不明白你的意思。第2题的答案是第3题。不，反过来。啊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哦，对不起，约翰逊先生。废话，多扫兴啊 ！E 等于 MC 的平方。哦，谢谢爱丽丝，都完成了。现在开始抄写。你是有史以来最好的保姆。谁在那里？啊！我不敢相信我刚刚看到的。虽然没关系，继续写。哦不，我完蛋了。等等，这是什么？谢谢你，保姆，不客气。嘿，伙计们，以下是答案。我都写完了，约翰逊先生。太好了，茱莉亚，干得好。一个 A。哇，太好了。好吧，只是不摇，好吗？爱丽丝保姆，我饿了，我的早餐在哪里？好吧，我们给你弄点麦片吧。哦，这会让它尝起来很好吃。好吧，我想祝你用餐愉快。哦，我不吃那个。我能改吃披萨饼吗？只要能让你安静就好。送货，给你，热腾腾的，准备好了。哦，那是大蒜吗？我不吃那个。哦，披萨来了，非常感谢。不用找了，你真大方，而且非常饿。啊！我要撑炸了。我也是。奇怪。我会把它作为纪念品。保姆，你拿的是什么？没什么，哈哈哈。从此他们幸福的生活在一起。我只是讨厌大团圆结局。好吧，晚安，小茱莉亚。谁在那里？哦不，怪物！这太可怕了！啊！爱丽丝保姆，醒醒！我床下有一个可怕的怪物。好吧，让我们看看。小东西，你在这里做什么？伙计，离开他的卧室，快点！做个好梦，亲爱的。嘿，爱丽丝，窗户里也有人，我会处理的。
就在窗帘后面。嘿，伙计，你现在有麻烦了。好了，现在你可以回去睡觉了。嘿，现在怎么了？我能听到从衣柜里传来的咆哮声。啊，它总是发生。乌吉，我不敢相信你会这么做，这会给你一个吓唬小孩的教训。好吧，我们终于完成了，回到床上去。你好，我能和你一起睡吗？求求你了。好吧，好吧。啊，我做了什么值得受这样的罪？哦，茱莉亚好像在学校被欺负了。他们为什么对我这么刻薄？吸血鬼保姆，救援！嘿，怎么了，亲爱的？谁对你做的？都是马威和约翰干的。来吧，让我看看这些恶霸。他们在哪里？这个，看看谁又在这里露脸了。时间停止了。啊，我喜欢这个把戏。现在，让我们给这些讨厌的孩子一个教训。那不是很漂亮吗？还有一件事，时间停止，解除。啊，那是什么？我们离开这里吧。回头见，失败者。谢谢你，爱丽丝。不客气，孩子。啊，没有什么比酿造药水更好的放松方式了。现在你只要加上一支蜈蚣就行啦。哦，这太令人兴奋了。然后你混合好，把整个东西都放在低火上煨。哦，我差点忘了最重要的部分，我们需要加一层香蕉皮。我想我们也应该加点那个。啊，我想我们的美容药水完成啦。现在看着我成为世界上最漂亮的女孩吧。嗨，那个肿块是哪里来的？这一定是个错误。尖耳朵也是吗？这太可怕了。嘻，爱丽丝保姆看起来像个妖精。你刚才说什么？所以你是该受责备的人。哦，我会让你为此付出代价的。保姆，马上回你的房间去。我希望我的解药还是新鲜的。什么都没有发生。哦，是的，我又回到了我的全盛时期。对不起，爱丽丝，我不会再那样做了。好吧，如果是那样的话，我原谅你。睡个好觉，亲爱的茱莉亚。这是怎么回事？太恐怖了，悲剧啊！不，别担心，他只是睡着了。嗨，孩子，醒醒！什么？不，这不可能是真的。妈妈，你回来了。哦，谢天谢地，我很高兴你没事。看来这个保姆的工作到此为止了。谢谢你照顾我的宝宝。最后，这个故事的寓意是吸血鬼很厉害。多么美好的早晨！哦，爱丽丝，离我远点好吗？你为什么这么过分，爱丽丝？我很弱。我会帮你的，闺蜜。待在这儿。爱丽丝，你不能吃人，而且今天是钓鱼日，记得吗？给我们一个微笑，爱丽丝。大家好，爱丽丝来了。嘿，你怎么了？是我，还记得吗？好了，姑娘们，现在来看看这个神奇的把戏。你太棒了，茱莉亚，谢谢夸奖。你会后悔抢了我的风头的，茱莉亚。让开，我也能变成蝙蝠，你知道的。这个转变成功了。蝙蝠不需要珠宝，对吧？你不应该飞得那么高，爱丽丝。那是什么？有人想变成吸血鬼吗？给你，我想成为吸血鬼。嘿，那不公平，那是我的工作。我也想成为吸血鬼，咬我吧，茱莉亚。非常荣幸，我真不敢相信我成为吸血鬼了。我终于变得有钱了。那又怎样？我来教你怎么做。谁想成为吸血鬼呢？
我有很多钱，我想成为吸血鬼。哦，当然，把你的脖子伸过来。不，我认为我就要不能呼吸了。不过，太好了，我有一个好主意。我来了，现在你成为一位真正的吸血鬼了。我是吸血鬼。没错，我再也不想碰到第二个你了。为了缓解这种压力，我们要给自己修个指甲。有钱的吸血鬼必须好好保护他们的指甲。但首先，我们需要做一个小测试，好吗？我的指甲够好吗？恐怕不完全是，但是我们会修好的。哇，神奇！好了，是时候做第二个测试了。现在的结果更令人印象深刻。哎，这是从哪儿来的？那是我的头发吗？每个人都会遇到。不管怎样，我该走了。嘿，你的门坏了，这地方的服务糟透了。不管怎样，我能处理好。没有什么是我的爪子过不去的。我想我被困住了。来人啊，帮帮我！看来茱莉亚来的正是时候，这是一个完美的机会。她看到惊人的指甲在打折扣。我们完成了，多么漂亮的造型啊！好了，爱丽丝，你先上，大家跟我的毛毛打个招呼吧。爱丽丝，这是一个怪物，恐怕又得得 F 了。爱丽丝，让那只蜘蛛离我们远点儿。对不起，我迟到了。不会再发生了。快进来！我来了。好了，波波，你该变身了。干得好，伙计，现在走吧。他的名字叫做波波，他是任何人都想要的最好的宠物。看看那个小可爱，它毛茸茸的，它太了不起了。别害羞，靠近点，姑娘们，它喜欢拥抱。这是一只无聊的老狗。好吧，茱莉亚，你得了 A 了。你和波波应该有一个。同学们，今天的课就到这里。这太不公平了。你又淘气了吗，毛毛？糟糕。你还好吗，爱丽丝？好了，波波，你今天应该好好享受一下。请客在哪里？等一下，这里。谢谢你的帮助，伙计。看看那些皮毛。爱丽丝要举办吸血鬼派对。嘿，那是什么？我很高兴你问了。你是我们的主菜。好了，杰克先生，请不要胡闹。你打扰客人了。你不能这么做，爱丽丝，这可不行。我要走了。你要去哪里？你也是吗，杰克先生？就因为这个，我给你不及格，还有1周的关禁闭。服务员呢？你好，您要点菜吗？好了，亲爱的，是时候和你的命运约会了。嘿，茱莉亚，你真是太厉害了。我让你看看什么是真爱。你爱我，太棒了！现在跟我来，好吧，随便你。天哪，我真不敢相信这鸡尾酒这么棒。你是个害羞的人，不是吗，雷？别担心，给你好好享用。谢谢，但我不得不说，这里的服务真的很差。我知道了。雷，你真笨手笨脚。对不起，我发誓我不是故意的。看看你都干了些什么。别担心，我们马上给他整理。茱莉亚，真的是你吗？你回来了，雷。当然，我好想你。好了，分手吧，你们这对小情侣。这是你的账单。我会让你后悔的。那我们继续即兴约会吧。好了，我们学校的才艺表演时间到了。首先是不可思议的爱丽丝。多么精彩的开场啊！我们需要太阳镜来表演。这是什么？光，把它拿开！它怎么了？同时，茱莉亚为我们准备了一些特别的东西。这是一种奇异的舞蹈，看，它很有创意，这么大胆。评委们印象非常深刻。又在耍我是吧，茱莉亚？我给你准备了一个大惊喜，你会喜欢这个的。是时候取消你的演出了。我明白了，那是什么？好痛，好痛！哇，他甚至会玩杂耍。恭喜你，茱莉亚，这是你的奖品。什么？他得了第1名！大家快点儿，上课要开始了。我终于抓到你了，吸血鬼！
没有吸血鬼能躲得过艾米丽范海辛。坐好了，我们的垃圾桶要离开车站了。等一等，这闻起来像绑架、喘息。这是茱莉亚。我们学校里有个吸血鬼猎人，我们必须做点什么。不可能，他是一个真正的反吸血鬼反派。到此为止吧，吸血鬼。不可能，你这个恶毒的家伙！放开他，你这个恶棍！哦，你也来了，吃大蒜吧，你这个怪物！啊，我讨厌大蒜，吃吗？我为你准备了更多的惊喜。是时候来个大蒜沐浴了。没用的，试着抓住我，你别指望能跟上。你在哪里，你这个畜生？让我们看看你是怎么想的。别这样，茱莉亚，我们得赶快离开这里。现在不是睡觉的时候。爱丽丝，对，就是我。现在快点儿。今天是爱丽丝的生日，但是这次的庆祝结果是相当悲伤的。爱丽丝可能是一个超级富有的吸血鬼，但不是一个受欢迎的人。我没迟到吧，闺蜜？我很高兴听到这个消息，加入吧。哦，那是给我的吗？多可爱的小吊坠呀！这还没完，闺蜜，这是配对的吊坠。真的吗？永远的好朋友。没问题，茱莉亚。